Hello， 大家好，欢迎各位观众再次回到卡拉班生存游戏频道。你们有没有想过，为什么美国黑帮和非洲圣战士在使用枪械时，总是偏爱使用一种类似侧握这种充满霸气的持枪方式呢？而且这种奇葩的持枪方式，不只经常出现在影视媒体，甚至还被纳入现在 CQB 战术教学中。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啊？在接下来的影片，我们会简单介绍这种特殊持枪方式的历史故事，并分享在进行生存游戏时，能不能使用这种持枪方式进行作战，以及它真正的用途。老样子，在影片开始之前，如果你喜欢我们的频道，请记得按赞、订阅、加分享，让我们有更多的机会能够和您继续分享我们多年游玩生存游戏的宝贵经验。或者你也可以选择加入卡拉班脸书联络处与我们联系。上述影片所提到的持枪方式，其实是一种名为帮派握法 （Gangster Stance） 的持枪方式。这是一种非正规的持枪姿势，最大的特色是采用侧握进行持枪。若是使用步枪，则采用双手侧握持枪，没有例外。这种持枪方式非常酷，能够凸显出自己的性格，博人眼球。不仅在美国流行，也在中东和非洲地区广泛使用。不过，这种持枪方式对射击稳定性和精确度都很糟糕，子弹能否命中敌人，完全取决于个人的运气。因此，帮派握法经常被他人取笑为信仰射击法。在谈论帮派握法的历史之前，我们必须先提到一款神奇的手枪——毛瑟 C96。毛瑟 C96 核子炮手枪是德国毛瑟兵工厂于1896年推出的半自动手枪。然而，这把手枪非常不受到当时德军的青睐，主要是因为 C96 手枪开枪时的后坐力非常强，再加上握把造型不利于手腕传递后坐力，若采用常规的持枪方式进行射击，容易导致射手手腕受伤。此外，开枪时弹壳也容易弹射到射手的头部，造成烫伤。因此，毛瑟兵工厂只能将 C96 手枪转往民用武器市场进行销售，甚至在接下来的20世纪初期，将70%产量的 C96 手枪销往中国。结果，原本 C96 手枪在操作上的劣势，却被当时处于内战时期的中华民国国民革命军和军阀转为优势。他们意外地发现，如果采用帮派握法的射击方式，使用 C96 进行射击，不仅能让弹壳避免弹射到自己，手腕前臂还能帮助分散开枪时的后坐力。另外，射手也可以顺着枪口射击时产生的后坐力，进行半圆弧式的快速扫射，攻击多名敌人。Oh my god！ 这样的操作方式后来传回德军耳中，都令他们感到惊呼连连。不过，帮派握法早在18世纪左轮手枪问世之后，就有人将这种射击技巧应用在向后射击，目的是为了提升在逃亡时射手向后方敌人射击时的方便性。然而，如今在美国、中东和非洲等地区，帮派握法被广泛应用，则是因为这些射手从未接受过正规的枪械训练。相反的，对于该地区曾经接受过正规枪械训练的人而言，在作战时仍会按照常规的持枪方式使用枪支，只有在特殊情境下才会使用帮派握法进行射击。尽管帮派握法的射击稳定性很差，不当使用还会导致持枪者容易受伤，但它仍被纳入现代军警 CQB 战术教学中，成为盾牌手必学的持枪动作之一。这主要是为了帮助盾牌手能更方便地使用手枪进行瞄准。简单的说，盾牌手如果采用常规的持枪方式握持手枪，会很难进行瞄准。如果刻意进行瞄准，射手持枪手臂容易过度弯曲，绕到盾牌观测窗口的正前方。这种动作非常别扭，射击时还很容易受伤。然而，使用帮派握法，尽管射击稳定性很差，却能帮助射手在持枪时不用过度弯曲手臂，就能透过盾牌的观测窗口看见手枪铁瞄，对目标物进行瞄准和射击，从而减少手臂受伤的几率。
除此之外，在近距离的情境下，射手若采用后侧高举式的手枪帮派握法，还能减少手枪被抢夺的几率。然而，在现实生活中，一般军警人员使用手枪或步枪，仍会以双手正握的常规持枪姿势为主，帮派握法不会是首选的射击方式。话说回来，在游玩生存游戏时，玩具枪是否也可以采用帮派握法进行射击呢？答案很明显，肯定是不行的。因为现今的玩具枪，不论是大小、长短、类型，几乎都在枪管内设有 hub 座和 hub 皮。这些装置能帮助玩具枪子弹在飞行时产生旋转，增加射击距离。但是，一旦使用帮派握法，这个优点就变成劣势。原本玩具枪子弹应该上旋的优势，在采用帮派握法之后，会使得子弹大约在飞行10到15公尺左右就开始转弯，无法像真枪的子弹一样稳定地直线飞行好几十公尺。此外，非洲圣战士钟爱的步枪帮派握法也不适合在生存游戏中使用。采用这种动作进行生存游戏，射手将无法有效打击目标，还非常浪费子弹。而且在掩体后方采用帮派握法，很容易变成出枪不出人的盲目射击方式。这样不仅是作弊，还很容易引发争执。因此，在进行生存游戏时，使用标准常规的持枪方式还是最好的选择。好啦，这次的影片就拍到这边，希望你们喜欢这次的影片。我是阿耀，我们下次见，拜拜。